分享一下他们的使用状况。大家好，我是手勾手的咖啡的老板。那很高兴今天来跟大家分享我们使用微币 iPad POS 点餐跟 APP 点餐1年半的使用经验。那我们店的话是位在彰化市中心。那我们开店到目前为止，下个月就是我们的双周年，开满2年了这样子。那我们主要的营业项目其实咖啡饮品占70%，那轻食还有我们自己的手工蛋糕占30%。那我们的客群属性其实就是一些县府的办公商办的人员，以及商办银行，那还有一些医院，就是办公族群居多。所以我们的主要营业时间是在早上的9点到下午的6点。那我们大家可以先看一下我们里面的空间，我们实际的坪数大概是25坪。那还有户外区的话，我们有30个座位席。对，那我们考量说我们中午餐期繁忙，而且我们是有外带咖啡的这个选项，所以我们考量我们的翻桌率以及其他的提升客单价的部分，所以我们在开店的早期就接触了微币，了解说 iPad POS 点餐对我们店内接单是有直接加分的这个效果，那就一一跟大家做个介绍。那这是我的使用历程。其实，在开店的前6个月，原本我们就是设定1个人到2个人顾店，那所以我们是透过手写的点单。那在有时候比较忙的时候，我们就是递空白纸跟纸笔，让客人自行填写他要订购的品项跟那个注记这样子。那这样子6个月之后呢，就发现实在是太困难、太痛苦了。待会会介绍。那时候我们就接触了微币之后，选择了 iPad 点餐。那 iPad 点餐开始使用4个月之后，我们就开始架构了手机的 APP 的部分。那这是店内的空间。那首先呢，为什么提到说为什么要使用 iPad POS 点餐？其实对咖啡馆来说，第一个就是它美观，而且够实用。对，那再来的话，它是替我们节省了我们的吧台工作空间，就是多余的空间我们可以拿来做其他的配置使用。那当然在市面上也有其他的 POS 点餐，但是对我们来说，我们选用微币的原因主要就是它的使用界面，大家刚刚应该有看到，它的是相当容易上手的。那对我们咖啡馆来说，我们有时候接到客人很多眉眉角角的订单，也是需要像刚刚早餐店一样，有很多的客制化选项。它要双份浓缩、单份浓缩，像刚刚大家在浏览冰河的那个 APP 的部分，应该就有看到了。对，那再来的话就是，其实最主要它相较于传统 POS， 我们后台的维护是相当容易的。即便是我对这个器具啊，或者说系统是比较不了解的人，但是譬如说我们每一期会有一些期间限定的蛋糕啊要上市的时候，我们可以很容易的进入后台操作，就是去让新品上市，然后让我们的员工可以很容易的点单。那待会还会介绍到后面会有一个会员管理的功能。那我们就先看看以前跟现在有什么不一样。那这是以前点餐手写，大家会看到其实递给客人，也许朋友传递下去填写，字体美丑有别。那或者说有时候他没有注记冷热，那有时候他没有注记大杯小杯，对，这都是你在点餐的时候要反复去询问的。那还有就是可能客人觉得他想要来一点就是有趣味的地方，他甚至会画图给你，那我们会不知道他想要点的是什么口味的蛋糕，对。那你就会看到说，其实合并这个，我们是让这个单子来，就变成是我们的点餐单，也是我们后台的工单。那你就会发现说，其实有时候很难启齿跟客人会说，那你到底这是香蕉，我们的招牌是香蕉棒蛋糕，对。那第一个就是会发生点餐慢，那还有就是我们每一个品项的金额都要去回头查菜单说，有时候当然员工记得住，但有时候很担心说这10块5块的误差，所以收银的时间会拉得很长。那再到工单给后台去阅读，他还要阅读，然后再开始制作餐点的时候，你会发现做错跟出错餐的几率是大幅的提升。那最后一个对老板来说最主要就是我们还有短收金额的这个风险。那员工按计算机或者用头脑算，他有压力。那或者说你跟客人少收钱了，你也不可能再跟客人补收，所以最后影响到的还是老板。那下一章的话，主要就是会介绍说，其实透过目前的话，我们就是改用系统出单。
那就会发现它是很一致的阅览格式。那我们可以接到单之后就很清楚的知道说，哦，我现在后台我有几杯冰的热的饮品要制作，那大家会去排单。那还有就是，这是其实我们有结合 APP， 所以商办的客人自己送进来的订单，他甚至会备注告诉你说，我有一张抹茶的兑换券。那所以我们在结账的时候就会帮他去把这一杯抹茶拿铁是 key 折让掉的。对，那在制作的时候，他也自己选择了我们要使用的咖啡配方都是哪一个，这样子。像刚刚冰河的范例也有这个部分。那一致化的工单的话，就是我们不用反复确认，那咖啡吧台或者餐台它就可以各自的去备餐。那还有就是点餐结账快，那我们也可以跟客人有一个互动，就是备注的部分，你可以达到他的要求。那对老板而言，其实节省下来的算账时间是非常多的。像以前的话，关店后我要计算每天的营收，大概是20分钟。那有时候单多，你就是一笔一笔按，那你就会减少营收统计的时间。那还有第二个就是它不会有金额短收的问题。对，那节省下来算账时间以外，其实还有一个就是大家会看到右边的这个云端报表，它提供的报表资料比我自己就是慢慢的去做 Excel 啊，或者做统计还要多很多。这后面会提到，就是第一个长期的效益，你会看到就是我们可以直接去拉说，我9点到6点的营业时间，其实我的尖峰时段营业额冲高是在哪个地方？那我可以去做精简的人力配置，去做排班。那再来的话，就是我们可以及时掌握我们的热门商品的落点是在哪边。那可以有助于你去做你去安排采购规划，或者说你去规划下一季的行销，这后面会介绍到。所以在后面就是这个客户管理的部分是我自己很喜欢的一个区块。那会提到这个的话，主要就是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很多咖啡馆的客人就是老饕等级的，那他会希望第一个跟早餐店的属性刚好不太一样，就是他觉得他可能蛮常来这里消费的，他觉得你应该记住他。那还有就是他觉得不管今天是谁来服务，你要掌握得到他的喜好。那所以其实光一个客人的备注，其实我们打蛮长的，就是他的咖啡冲煮方式，或者他在意的是什么，那还有他要酸的咖啡，不要酸的咖啡，他的研磨刻度等等，其实也是蛮长的一个备注。所以在这边我们可以第一时间就是知道客人的喜好，所以减少员工去交接班的这个怎么讲时间。那还有就是他很容易跟客人推荐他喜欢的产品，那很容易上手。那所以以前的储值怎么做？大概就是我们开店前期一开始就推出储值，可是你就会发现那个本子积到翻到快要烂了，那你就是会反复注记啊、重改。那有一些，尤其刚刚有提到我们那边有一些银行啊，或者说他是县府办公的人员，其实他有时候会需要开立收据，那或者说他要反复的来跟你对账。那所以我觉得透过云端，它可以储存客人每一次的消费记录，所以当他任何时候想要回头跟你调3个月前的账，或者说又回头来跟你说收据哪一笔没有开，这一笔开的有出入，其实我们很容易的就可以把账务调出来跟他们做核对。那还有对我们店最直接的回馈就是说，我们有客人稳定的回流，就是他们的储值金额，你可以看到这2个客人的差异，就是有一个就是每次都是每笔1000块来出，那他的订单数都是几十笔是持续的跳上去，等于他1个礼拜至少来2次3次。那下面这一个的话，他的储值金额很多长辈来都是一次说我可以出多少，他常常就是想要送钱放在这边，也许6000，也许1万，他觉得放了他会跟亲朋好友说，我报个号码，他们来消费我的账，这样子就是也是很有趣的一个现象。他就是问说我可以丢多少钱在这边？那也有遇过我们就是一直跟客人介绍说，你可以使用我们的 APP 啊，就是它是一个电子钱包的功能这样子。他一开始也许会觉得好抗拒，就是钱丢进去了，然后呢，那我们就会跟他说，你给我电话跟姓名，那我们帮你记录上去。其实你透过 APP 反而是你可以及时去查阅你的消费记录，对，那他们就觉得有达到安心，那他也觉得对你的这个他的消费是开始有一些依赖的，对，那你就会发现客人也迷上了这个功能，他会开始enjoy就是自己下单，然后自己去点选他要的东西，对，大概是这样子。
那所以在我们这样子已经使用微币1年半了，那其实储值的客人占我们那边大概已经从原本就一路一直攀升，现在大概是占35%，对。那现在介绍手机 APP 的部分。那其实咖啡非常的多种，所以什么是什么？有时候我们即便做了很多的员工训练，希望说他可以在第一线接触客人的时候做介绍。那有时候客人常常他点了浓缩咖啡，好比浓缩好了，跟他说那浓缩咖啡我们店是出双份浓缩，但是只有60ml。他说哦好，那60ml有时候他听过，他没有一个概念，所以我们后来发现其实架构了 APP 等于是一个浏览的购物车，那我们可以帮任何的我们设计的饮品写一张它专属的介绍，不管是风味描述，或者说它的容量大小，他看到图片的时候会有很直接的连接，说哦，原来浓缩咖啡真的1口2口就没有了。他知道说，其实他点错了，他其实是要美式、冰美式或淡美式咖啡这样子。那还有就是以这2个为例的话，其实像阿尔法奇朵是跟客人就是像现在夏天，他就其实这像是一道甜点的东西，那甜点师他一看他就知道说哦。我今天进来很热，天气很热，其实我是要喝，也许是漂浮冰咖啡，就是美式上面挂一球冰淇淋，而不是说吃完这个冰淇淋就没有喝的了。对他来说，他没有点到他想要的饮品。对，那所以其实透过客人他会主动性的，你会发现他是转换成主动性的去下载你的 APP， 然后去点阅，就是去浏览，那他会开始去下载。那我们就节省了员工一一介绍餐点，我们会把主要的精力花在说，来店里选购咖啡豆，或者说需要其他服务的客人这样子。那所以，再介绍一下我们店的话，其实，除了是菜单以外，其实我们活用了 APP 的页面，就是我们首页会放上我们每一期的节庆活动。那这个优惠品项会让他觉得说，他在每一次登录的时候，除了他每天的外带咖啡以外，他其实会有一些惊喜，就是说他可以选购一些在办公室的挂耳咖啡懒人包，或者说像我们这个是圣诞节那时候的截图，就是我们有一些圣诞小礼物、手工饼干的部分，或者咖啡器具的周边，他会说哦，原来还有这些小礼物可以买，可以送给朋友这样子。那最后的话，这个广告活动的促销，其实在今年的母亲节，就是有了一些很好的效益，就是我们透过刚刚提到的，我们的会员可以随时收到我们不定期的优惠活动。那当然，在一些比较强打的节日的时候呢，我们放上去，像刚刚这个，就是先推播，告诉他说有这个优惠品项可以购买，那他可以主动去读取。那再来的话就是。这就是他点进来之后，母亲节限定的蛋糕有哪2款，主推哪2款，那你可以搭配的饮品，也有帮他做设计。那最后的话就是他点阅进来之后，他可以看到这个风味的介绍，那你主要想要传达的订购资讯。那我们就发现说，像今年的母亲节，我们的订单大概就增加了4倍以上。对，就是透过客人主动的去订购。那其实我们发的讯息，大概只有连同粉丝专业大概。不超过3、4折，对，那都是透过客人主动的下订单，大概是这样子。那这是我们使用微币这1年半来的使用经验，对，在运用上其实有蛮多可以活用的地方，对，跟大家做一个分享，谢谢。那请问各位有什么问题想要问这个手勾手的老板娘吗？请问现场有是咖啡店的吗？就是本身是开咖啡店的吗？都没有。好，那我们接下来就请这个我们田中的美式早餐屋的老板来跟我们做个分享。大家好哈，不好意思啊，我是那个田中美式早餐屋。这一份叫我讲这一份我没办法，办自己办的，我讲我的啦哈。因为我电脑开超过2年多，那 APP 的话我使用差不多半年左右，用了半年，我生意有没有增加？有，原本的生意差不多5、6千块，营业额5、6千，现在营业额1万多。